1.82米小学生一天都吃了点啥？早上好，早起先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我老妈正在做早饭呢，昨天晚上特意留下了点地瓜秧，今天早上给我们摊片吃。应我和老爸的要求，还给我们煎了蛋和午餐肉，我又在上面放了点葱油，好丰盛的早餐呀！我先一样一样吃麻烦，我就把鸡蛋和午餐肉都加到这个饼里了。毫不意外，鸡蛋又是我最爱的糖心的，总觉得那种湿气的特别噎人。这个人儿贼拉丝。还别说，这个地瓜秧摊片也挺好吃的，几乎就是空口吃菜，没啥面粉。我爸今天早上喝的是银耳燕窝粥，就是这种特别稠的，有一股椰奶味。我喝的这个是百合雪梨口味的银耳。这个地瓜秧是从我姨姥姥家菜园里边拔过来的，我妈说有空再去拔点，她特别爱吃。我妈就不能擦地，只要她一擦地，我和老爸就不能出现在她的视线范围之中。那要不然看我俩哪都不顺眼，更别提我俩的鞋了。就我俩这个鞋放在这儿让她收拾了，一会儿绝对还得挨吆喝。我妈我俩现在要去买面条，就我妈穿这个大街上我都认不出来这是我亲妈。她骑的那个车子轱辘太小了，我落她一大截儿。老妈买面条，我顺便挑了包薯片。今天又有点阴天，在外边骑自行车真的可凉快了。中午我妈做的豆角肉焖面，这满满一大锅，贼有食欲。这次大鸡腿特意把皮烤焦了一点，还凉拌了一个黄瓜面藕。这样的午餐试问谁不爱吃？果然吃焖面一类的还得是这种手擀面，软糯又不是 Q 弹。这次这个鸡皮烤的比较焦，吃起来就有点脆脆的。这大一头正贼入味，我吃的这个是奥尔良口味的。我爸就是这个香恶味的忠实爱好者。我们这儿这个夏天的豆角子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吃完，当然我觉得拿它来做焖面特别香。面条里边我妈还加了好多的五花肉，这个面我吃起来好像凉皮里的面筋呀，吸满了麻酱汤汁。那天我妈去批发冰棍买这个大脆筒，妈呀，第一口就冰我牙了。我老爸拿过去也冰得他不轻。其实味道也挺好吃的，但远没有传说中炒的那么好吃。我这个是香芋味的。我把这个鱼缸又给它做了保温，又贴了壁纸，现在是万事俱备，只欠买鱼了。你们猜他要养啥鱼？刚才又给我妈搬了一堆快递回来，又买了2箱的这个鸭变可颂，我都好久没吃了。正贼酥脆，一咬都掉渣。我老爸是见着有份儿。我爸拆的这个是蚕蛹，哎呀，这个玩意儿我看着就害怕，我是吃不了一点，当然我爸就贼爱。这个是酥脆口的，中间有一个硬心是需要抠掉的。我老拿过来的甜瓜都快放坏了，它里边有籽，我妈说能吃，我爸说不能吃，最后还是抠掉了。正吃着甜瓜呢，我小妹他们过来玩了，来了就要吃这个杏干，他俩可喜欢我们家这个零食夹子了。下午吃了太多东西了，老爸说晚上做个疙瘩汤，还蒸了一锅素烧麦。今天我是被我老爸催着来吃饭的，我爸一直让我尝他做的疙瘩汤，说比外边卖的还好喝呢。马兰头馅烧麦几乎就是空口吃菜，这个皮儿没啥存在感，吃起来就是很健康的味道。我爸说这个烧麦就贼适合我妈吃。上次吃的这个烧麦好像是荠菜馅的，反正这俩应该都属于野菜。这个包皮小包子也是荠菜馅的，终究还是逃不过野菜的命运。不过有一说一，我爸做这个疙瘩汤是真好喝。